起来上演爱的告白戏码，让歌迷嗨翻。力邀五月天关收石头合唱尬掐，还 PK 黑白猜拳的桥段更是效果十足。还是那么喘啊！你们刚才唱了那么多首歌，真的佩服。师兄学习的，师老说好话嘛，对不对？对，那我也要来说个好话。对，因为这是 MP 的第一场演唱会，那其实我们刚看得很感动。对啊，然后你们觉得这第一场演唱会成功吗？这个笑声听起来是不太成功。吹牛皮啊，开开，要不要脱就自己决定嘛。反正你输也是你自己脱的。天波到哪里去？黑白字，还是刘佩？虽然台派拖得很不干脆，但也算是不按牌理出牌的。